講到這台股呢，這個禮拜是攏大落，想袂到今仔日隨個起倒轉來咯。這 AI 科技股帶頭創下這盤中收盤起上蓋濟點的紀錄，收在咧43119點。啊，那台積電是起甲真棒，來到2425塊，起220塊。受美國微軟財報真好影響，美國費半的指數大起8.19%，後拜五亞洲股市是大來回升，日股收盤起2494點，韓國起甲揚長去，收盤起17.91%，亞台股是大深了後規個彈起來，真濟股票直起，創下史上上大起點，收在43119點，大起3186點。昨天的融資餘額其實是已經低於5000億之下，6月的時候都還到6000多億，那所以說這個融資餘額的一個大減也是造成籌碼的一個安定性，所以今天有一個很大量的一個反彈。看這過去，台股史上前5大收盤的起點，就是今年7月31日，一天起3186點，期待一天就增加超過9條。去年4月70，一天起1608點，也不過在今年4月甲5月也捌創下一天起超過1300點的紀錄。台股會使一天大起超過3000點，這個後壁靠山除了權王台積電，漲停價2425塊起220塊，寬達股、聯發科股價也公告漲停，收在3555塊起320塊。也不過三大法人3天連續賣股票就停起來。總計賣846億7600萬塊，也不過前行政院長陳忠警示，台股已經收手啊，萬一行情反向，集中持股加 ETF 恐驚大殺。GDP 呢未必能完整的反映這個企業價值哈，那不能直接把它拿來當分母了，這樣會失真哈。那不能直接視為就是說可能就是泡沫，應該把它當成這個市場風險升高的一個警訊。最近股市起落真大，就經濟基本面來講，台灣面臨去年高基期，依然表現真好。主計總處公布第二季經濟成長率，介股是12.92%。輸出、投資及民間消費實質成長表現都優於預期，受惠於 AI、高效能運算、雲端基礎建置等需求持續擴增，推升相關電子資通產品出貨動能。主計總處講，股市一日起帶動財富效果，車市也因為進口關稅因素影響減弱，尾球回升。過來5月活動搶旺這因素，介股第二季民間消費實質成長5.88%。記者綜合報道。